很久很久以前，一座小岛叫做怪怪岛，岛上有许多的妖怪。接下来请继续看下去。美杜莎正在家中照顾小 baby。宝宝，你看我买了汽水哦。你竟然把它给打破了！有人来了，是谁啊？是我啦，小 baby， 我买了礼物哦。原来是你啊，好久不见啊！我买了小机车来给 baby 玩啦。嘎嘎。啊！我的脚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对了，今天是跨年，要一起看烟火吗？我先拿饮料来给你喝。好，谢谢。好难喝。不会啊，那只有加了头皮屑、指甲、脚毛、蟑螂、蚯蚓和一些狗血。烟火快开始了，5、4、3、2、1。Happy New Year！之后，他们便回家准备吃大餐，吃得真饱。对了，我有伴手礼要送给你，谢谢。我好期待里面到底是什么东西呀？不好意思，我要先走了。怎么那么快就要走了？隔天早上，美杜莎前往市区要去超市买东西，终于能出来买东西了。怎么突然下雨了啊？快点跑啊！终于到超市了。怎么有人在哭呢？去看看好了。先生，你怎么了？我的娃娃不见了。好，别哭，我去帮你找，到底在哪呢？在这吗？终于找到了，给你吧。谢谢你啊！要一起去跳舞派对吗？好啊。有，先生小姐，请进吧。Everybody，
要开始来跳舞了吗？我们开始吧。现在来举办才艺比赛。第一位，欢迎机器人。下一位，怪物合唱团，欢迎。表现得很好，今天表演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大家拜拜。今天玩得真开心，我先回家了，拜拜。这边的河流真漂亮啊！好晚了，还是先回家好了。12点了，快回家好了。终于到家了，大家拜拜。大家都累了，别以为到这里就没了，第2集要继续收看哦，大家晚安。